那个称准不准呢？你自己称一下，拿这个称一下。跳嘴来了，家人们，那天拍了雄性烧鹅，争议很大，说他们家去油啊、带皮啊，哪怕去掉这么多，它的这个分量也是不对的。所以今天我们重新来啊，来看一下到底有没有缺斤少两。走，烧鹅多少钱一斤56一斤。你帮我切1/4腿这边的啊，好的。然后不要切啊，445克是吧？那你们平时那个快餐盒的话，去不去皮的？去皮的。那个称准不准的？拿我这个称一下，非常准。报警好的，我们每年都要那个。不是很多人说，他说有不准的。是切好之后肯定是有损耗的，尤其是你的那个烧鹅了，它有水分，再加上它那个油要去掉。刚才称了多少钱49块8。今天是直接给我们装袋子的，没有装那个快餐盒。他们家快餐盒是不去皮的，但是称呢是准的，因为我用了我这个500克的这个砝码称了一下，整整500克，分量是没有错的。大家还想我去哪？评论区留言。